神里多会宣布加入乐天女孩，现身球场依然吸引大批粉丝朝圣，话题不断。五月二十日当天，她首度与队长蓝蓝同台，两人互动画面曝光，让许多人纷纷嗨喊球场最美的风景。只见他们又搂又抱，蓝蓝甚至不改俏皮个性，逗得对方哈哈大笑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李多慧甚至主动献吻，彼此看起来已相当熟识，感情相当不错。对此，蓝蓝事后也发文写道：“第一次和多慧同台，心里暖暖的，好可爱的女孩，已经开始想念她了。”让不少网友纷纷留言：“蓝慧组合真的太可爱，也太好笑了，这互动满满都是爱。”另外，也有网友心碎表示：“为什么只给她亲脸颊？哈，我也好想抱。”刚刚已经练完舞了，然后现在在赶快整妆。剩四分钟了，你不要再啰嗦了。剩四分钟了，加油加油，快点快点！蓝静雯，蓝静雯，我可以蓝蓝队长加油哦！加油哦！等一下要上场了，加油加油！现在是最后的练舞时间，最后一分钟冲刺时间。对，一样，不要再拍了，一分钟冲刺时间，好紧张好紧张，加油！好紧张好紧张好紧张。520快乐，520快乐，耶！520快乐，我爱你。